小鬼，放放空气啊！对啊，这是我家，我怎么不能回来？这杯子，别搞了，这距离，哎呀，刚才都没有讲明白。秘诀不会，你还怪我？身高不够，一米二不行啊！我一米五了，脏了。我不要。你转过来让我看看。我真的对上了，一米五跳高，太好笑了！哎，真的好笑。是，别整天欺负我妹啊！什么玩意儿？那我哥说不要欺负我。谁你哥啊？谁呀？行，送你。对不起。要不的。换人吧。叫不出来了吧？回去给我学去。走过悲伤的尽头。摔倒了！哎呦，你这个小子，你是不是要跟妈妈告状啊？